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为大家带来了 Python 入门与进阶这门课程。那么在学习这门课程之前呢，让我们一起来对 Python 做一个简单的了解和认识。最近几年Python 的这个热度呢是在不断的上升，那么呢它呢造成了一个误区就是很多同学呢会认为Python 呢是一个最近这几年新兴的一个流行的语言。Python 最近流行呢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我们要知道Python 并不是一门新兴的语言，相反呢 ，Python 呢，它的诞生时间很早啊，最早呢，我们可以追溯到上世纪的90年代初。所以说呢 ，Python 这门语言呢，相对于其他的语言来说的话呢，还是有一定的积淀的。但是呢，随着这几年大数据与人工智能的流行，Python 呢，逐步的走向了我们千千万万的程序员。Python 呢，才真正意义上的变成了一个主流的开发语言。那么在国内呢，有两家公司，他们的产品呢，是以 Python 这个语言为技术主导的。一个呢，是大家熟悉的豆瓣，还有另外一个呢，是知乎。事实上呢，使用 Python 这个语言的产品远远不止我们所举的这两个例子。在很多家公司的产品里面呢，Python 呢，已经得到了广泛的应用。我们所生活的这个时代，编程语言呢，是非常多的。但是呢，每一种语言呢，都有技术的特点和它的一个适用场景。而我们的 Python 呢，就像空气一样，无孔不入，可以帮你解决大大小小各种各样的问题。那我们的 Python 现在流行到什么程度呢？我们来一起看一下。根据 Qubit 语言排行 ，Python 目前呢，高居第四位。Python 呢，已经超越了 C#， 仅次于 Java、C 和 C++。那么有些同学呢，可能会觉得目前来说的话呢，才仅仅的是第四位。还没有达到第一位的这个位置。但是呢，大家要知道第一点 ，Python 在编程语言热度排行榜上，它的上升速度是非常快的。第二呢，世界上呢有成百甚至上千种的编程语言能到第四位已经相当不容易了。好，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门课程到底讲了些什么，重点想讲些什么。第一Python 现在的主流版本呢有两个一个呢是 Python 2，另外一个呢是 Python 3。事实上来说的话呢，我个人认为呢 ，Python 3呢现在呢已经是一个比 Python 2还要主流的版本了。只不过因为 Python 2呢它的时间太长了，还有大量的程序呢是处于这个 Python 2，但是 Python 2目前来说的话呢，已经是处于维护期了。所以说呢，我们的课程呢选取了最新的版本，这个 Python 3.6来为大家展开 Python 一系列知识点的讲解和学习。在 Python 3.6 这个版本里面，我们重点要讲解的呢是这个基础语法。我们呢会从最基本的变量到比较复杂的高阶函数都会给大家一一讲到。我们有很多同学写了很多年的代码，但是由于对于基础语法这块的忽视，会经常导致我们程序里面经常会出现 bug 。这个呢是一个影响。另外呢，如果你的基础不牢固的话，你写代码的效率呢是非常的低的。同时呢，你也很难写出这个优质的代码来。有时候我们编程呢会到一个瓶颈。那么这个瓶颈的原因，一方面呢可能是由于你的视野还不够开阔，另外一方面很多时候呢就是你的基础呢还不够牢固。所以说呢，我认为了解语法呢是编程的先决条件，但是呢精通语法呢却是编好程的必要条件。好，接着呢我们再来往下看我们除了基础语法之外呢，我们还要讲解这个面向对象。我相信大家如果呢对编程有一定的了解呢，一定都听说过这个面向对象。但是这个面向对象它到底是一个什么呢？如何能够把这个面向对象用好呢？这个呢却是我们所欠缺的。好，那么我们的这门课程呢不仅仅呢只会讲解 Python 的面向对象。面向对象呢它呢是一种思维的方式，或者说呢是你代码的一个组织和构成的方式。那么我们除了讲解 Python 里的面向对象之外呢，我们呢还会讲一些面向对象的思维，帮助大家呢更好的运用面向对象。除此之外呢，我们呢还会对这样的一个 Python 里面的常见误区呢来做一个讲解。那么在 Python 中或者说我们编程中呢，经常会有一些经典的我们习以为常的理解上的错误。那么我们呢将在这门课中呢对这种习以为常的错误，或者说呢你没有关注到的地方呢给予详细的讲解。好，那么在我们的课程中呢还会给大家呢带来一些 Python 语格的写法，以及如何运用 Python 的语法特色写出高性能的 Python 代码来。同时呢，我也会总结我这些年的编程经验把我在实际编程中遇到的一些问题提炼到我们的课程里面来，加强大家对于这个实战的应用。好，那么之前的这些内容呢，我呢都强调的是大家要重基础，我们所讲的呢也都是一些理论知识。但是呢，
纸上谈兵终成空啊。编程呢，它毕竟是一个理论和实践相结合的工作，所以说呢，我在我们的这个课程里面为大家准备了一个实战项目——原生爬虫。其实呢，我们现在写这样的一个爬虫程序呢，大可不必啊，用原生的方式来编写啊。我们有大量的这样的一个爬虫框架可以供我们选择，比如说呢，像这样一个 Scrappy。但是呢，做项目、写代码，这是一回事情，我们学习呢，是另外一回事情。那么我们在课程中呢，将会用最基础的 Python 语法来编写一个爬虫。那么这样做的目的在于啊，第一呢，就是为了巩固我们所学习的这样一个基础理论知识。另外呢，我想让大家在实战中呢，能够理解爬虫的原理啊。我们很多同学呢，可能写了很多爬虫啊，但是呢，可能对于这个爬虫的基本原理呢，还不是太了解。好，最后更加详细的知识点呢，我们呢可以参考啊课程的大纲目录。好，那么下面呢，我们来看一下 Python 的特点啊。这个特点呢，可能啊并不是 Python 所有的特点，但是呢，这个呢是我认为啊 Python 最重要的点。Python 有一句话啊，英文呢叫做 Nothing is simple, I use Python。那么翻译成中文呢就是啊，人生苦短，我用 Python。好，如果说只能说 Python 的一个特点的话呢，我呢给 Python 的定义就是啊，简洁。Python 简洁优雅的语法啊，可以很大程度上面减少我们的编码的成本，提高我们编码的效率。有时候啊，当我们在阅读 Python 的源代码的时候呢，就像是在读一本英文小说一样。这个比喻呢，一点都不夸张。当然呢，这个前提条件是你写的代码呢，要具备这样的一个 Pythonic 的风格。那么什么是 Pythonic 呢？我们用一个近乎搞笑的词语来解释什么是 Pythonic 啊。简单点说呢，就是啊，你写的这个代码呢，要很 Python。那么 Python 的语言呢，它呢有它的这样的一个特性和特点啊，它既自然又独特啊。我们说它自然呢，就是说啊，Python 很多时候啊，它的这样的一个语法呢，就像我们人类啊在说话一样啊，这个呢是它的一个特点。那么另外说它独特是为什么呢？这是因为啊 ，Python 的这样的一个自然的语法呢，和我们其他的一些编程语言呢是非常不一样的。好，那么 Python 的这样的一些独特的语法呢，我们把它称作 Pythonic， 非常具有 Python 的风格。下面呢，让我们来看一段代码啊，来体会一下什么是 Pythonic。好，我现在有一个问题啊。如何交换两个变量？在其他的很多语言里面呢，我们需要三行代码，先把 x 赋给一个临时的变量 tempo， 然后呢，再把啊这样的一个变量 y 赋值给这样的一个变量 x， 最后呢，再把这个中间的变量 tempo 呢赋值给 y 啊。我们用了三行代码啊，实现了 x、y 这两个变量的值的一个交换。那么这样的一种写法呢，在很多的其他语言里面呢，是变量交换的标准写法。然后呢，我们再看看啊 ，Python 的 Pythonic 的写法。好，在 Python 里面啊，我们呢只需要一行代码 x 逗号 y 等于啊 y 逗号 x， 这样呢就实现了 x 和 y 这两个变量的值的交换。好，接着呢我们再看 Python 的下一个特点啊，我个人认为呢 Python 呢是非常易于学习。那么关于 Python 的这样的一个特点啊，我就没有办法向大家证明了啊。但是呢，这里呢我要说的是啊， Python 呢相对于其他的一些编程语言啊，它简化了很多概念啊，所以说呢相对来说Python 呢是比较易于学习的。此外呢，编程呢从来啊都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啊，它只是一个相对容易。如果我们只是简单的做一些小的项目啊，这个呢确实呢编程呢是比较容易的。但是呢，如果啊我们想在编程上面达到一定的造诣的话呢，我们还是要付出很多很多的努力的。所以说呢，这里希望啊大家加油。好，那么你要不要学习 Python？ 在做这个决定之前呢，我们首先要来看一下啊 ，Python 到底能做些什么？很多时候啊 ，Python 这个语言啊，就像一个万金油一样啊，它几乎可以做到你想做的任何的这样一个编程方面的事情啊。好，那么我们接着呢来看一下 Python 到底能做哪些事情。这个爬虫呢是 Python 最为人所知的一个特性啊。接着我们再看一下啊，大数据方面的内容呢也可以用 Python 来做。接着呢是测试啊，这个测试呢还包括自动化的测试。好 ，Web 是我们现在啊主流的编程的一个内容 ，AI 啊，也就是我们所熟知的人工智能，比如说谷歌的 TensorFlow， 这个呢就是可以用 Python 来编程的。好，最后呢脚本处理啊。好，那么以上呢是我们所举的 Python 的主流的一些用法。Python 呢还能做很多事情，这里呢我们就不再一一列举了。好，那么以上的 Python 的特点呢，都是我们对于 Python 的一些主流的观点。那么下面呢，我想啊简单的谈一下编写 Python 这么多年，我对于 Python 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好，那么我的一个感觉就是啊，
如果一个人一生啊只能选择一种语言的话，那么呢我会毫不犹豫的选择 Python。Python 这个语言呢让我觉得很美，同时呢它又有一定的哲学的气息。Python 呢有一个非常著名的 Python 之禅。在 Python 之禅里面呢有我非常喜欢的两句话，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一句啊 ,simple is better than complex, 翻译成中文呢就是啊简洁胜于复杂。第二句呢，做也许好过不做，但不加思索就动手还不如不做。Python 之禅里面啊很多东西呢你可以把它看作是我们写代码的一个指导的原则，同时呢它对于我们的这个人生呢也是有一定的指导意义的。当然呢这个因人而异啊，不同的人呢读到这样的一些话呢会有一些不同的感触。那么编程的语言这么多，我们为什么要选择 Python？我认为下面这个理由呢是非常的充分的。如果啊你想用编程来解决你生活中的问题，那么呢 Python 无疑是最为合适的语言。好，那么在我们导学的最后，如果说让我各用一句话来总结我们这个课程的特点、目的以及内容的话呢，我会选取以下的三句话。一句话来表现我们课程的特点，那就是细致与进阶。再用一句话来说明我们课程的目的，回归语言本质，打好基础。最后呢，我们再用一句话来阐明我们课程要讲的内容，那就是 Python 语言精粹。好，小伙伴们，让我们一起开始我们的 Python 语言之美。